大家好，比特币的价格是已经突破80万人民币一枚。早上看到一则大陆的新闻，上海国资委集体学习加密货币和稳定币的未来发展趋势。那有没有可能下一步中国政府会对比特币全面合法化？这一个观点，2021年的时候，中科院当时就有提出来，但是没有被高层重视，以及等一下利用 WT 指标来判断。比特币疯狂暴涨，有可能只是刚刚开始。国语很烂，感谢点赞，或者新粉丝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交易群。另外，如果你正在考虑交易加密货币，我个人是选择使用 OKX 交易所，它是全球最大的加密货币交易所之一。视频下方有我的 OKX 邀请注册链接，现货合约交易手续费永久返佣20%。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两天大陆整个金融圈传得非常热的一则消息。上海市国资委后面什么巴拉巴拉，我感觉不重要啊，全部都是关于币圈的。那我们想一想，他们要进来学习什么？不能让我们的国家落后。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很多朋友知道我是2年到3年左右一直建议朋友们，比特币跌下来从2万美元开始，你要重仓去抄底这个比特币。我是很佩服当时2021年这一则消息是在2021年5月份的时候，中国科学院战略研究院就有提出来，建议要将比特币的纳入我国外汇资产储备。但是那一些高层他看不到比特币这一个东西，或者是它未来的前景，或者是现在是被美国人给摆了一刀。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反正利好消息已经是越来越多，那后面有没有可能？我的观点是不排除大陆有没有可能在下一步会不会类似美国那样子推出大陆的比特币 ETF， 直接在 A 股证券市场上市交易，然后让中国的大妈们也可以间接买到这个比特币。那我的观点是，其实比特币目前的位置，我们观察一下，好像很长一段时间没有给大家聊过的这个 WT 指标，等一下教大家怎么打开哦。我们先来看一下。比特币真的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投资标的，这2年到3年是分享了不下100种指标可以抄底比特币。我们可以看一下2020年，不看这个位置啊，看2019年这一个底部，当时这个 WT 指标跌到-50以下，这个位置就是比特币非常非常重要的底部，或者是2015年比特币下方这个 WT 指标也是4年的时间跌到这个-50以下，这整个区间就是2015年比特币的底部。那为什么2022年的时候比特币跌到这个位置，2万开始，希望朋友们你要去 all in 比特币，后面是输钱的，但是长线是赚钱的，也是因为当时这个位置 WT 指标也是4年的时间跌到-50以下，短期虽然是就是可能是美国人在那边骗线，再利用一个黑天鹅事件挖了一个坑，2万又跌到这个15000美金。但是最终来看的话，我们看一下为什么很多人这1-2年，包括前面的10万美金，还是有很多人在看空这个比特币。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WT 指标，你也可以分辨出它到底目前是牛市还是熊市，它到底是强势还是弱势。当你看到比特币底部或者是来到-50，如果它底部脱离以后突破了这一个中轴的位置、零轴的位置，当时价格是在哪个位置？我们看一下这个位置脱离以后，那就代表比特币已经开始是转强了。因为我们看一下2015年当时比特币这一个底部的位置，或者是有一个黑天鹅事件以后再脱离这个50的区间，那就代表比特币它后面整个上涨是应该是非常非常强势的。比特币的趋势0以上有可能就是一个强势市场，0以上有可能就是一个强势市场，或者是现在的位置，如果真的大陆要全面比特币合法化，或者是有没有可能上市比特币的 ETF， 其实我个人觉得控仓去配置，目前我相信有可能疯狂的暴涨，只是刚刚开始。因为我们看一下比特币在2015年上涨到2016年之后，就是这个区间哦。当时比特币的这个 WT 指标要怎么打开？直接点击 Indicator， 然后搜索 WT， 你可以利用这一个
好像是52000人在用的，这个给它打开，打开以后就可以得到跟我一样的指标。至于颜色的话，可以自己去设置哦。那我们看一下，比特币在2016年、2017年，当时这个指标是一直在就是这个正50上方，就是强势的上涨。或者是我们看一下比特币当时在2020年的这个位置，也是在这个正50上方，反正有一段时间就是疯狂的暴涨。以及我们看一下当时几个顶部的位置啊，比如说比特币在2021年这个$65,000的顶部，这一个 WT 指标，它是涨到接近90哦，90以上，或者是当时这个位置的顶部，对应下方的这一个指标也是涨到接近90以上。所以目前的位置你可以看一下 WT 指标，50都还没有进去哦，我是相信有可能疯狂暴涨，只是刚刚要开始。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则报道，我们可以看一下很多中国的高层，比如前财政部的副部长，他也是有提到啊，现在全球的局势，美国试图要控制这个稳定币，或者是要开启布雷顿森林体系第3阶段。所以也是跟很多朋友讲，加密货币它是时代趋势哦，这一个趋势是不可逆的。你如果一个国家真的要反这一个时代趋势，或者是让美国抢跑了整个加密货币未来的整个前景，很多人都是用稳定币，或者是那一些外汇结算，或者是一些做外贸的，或者是连大陆的一些反正普通的老百姓，如果真的都不用人民币了，以后真的就用加密货币，或者是在个人的能力承受范围内，你去配置一部分自己的比特币或者是加密货币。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短线的一些观点哦。今天早上有提到一个比特币的目标位12万美元，有可能短期会盘整。那我们再配合这个时间哦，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这2根 K 线是很像这2根 K 线，之前是判断也是担心比特币会不会又跌下来。那现在我们看一下时间，当时这个位置如果从这一根 K 线开始计算到这一根是8根，9、10、11、12、13，或者是这个位置从这根 K 线开始计算到这个位置是8根，9、10、11、12、13，你也可以从这一根 K 线开始计算，有可能这个位置是13天的一个盘整，也就是这个位置它是13天的一个盘整。13是一个斐波那契数列，13是一个斐波那契数列。那我们看一下这边涨了3个，这边涨了3个。早上提到的那一个4小时的头肩底的形态，12万美元有可能短期会被盘整，就像这个区间，我们去观察一下，它在这个位置是盘整了8天，后面价格在上涨。所以短期我们尽量先观察吧，比特币短期空间涨多了，12万美元是一个短线的目标位。当然大长线反正我还是一直在看涨。我的观点是我们尽量观察吧，这个位置会不会类似前面的这个区间。最后感谢大家收看电我们。